省小钱花大钱的日文要怎么说呢？美利哈利消費。美利哈利指的是有多有少，有强有弱，有高有低的意思。消費花钱消费。美利哈利消費意思是指减少生活上的一些基本开销，但是增加旅游外食的支出。美利哈利 body 指的是凹凸有致的身材。